好多人问我，空调冬天使用耗电是多少？这空调的功率大约是多大？怎么来看啊？并且怎么用怎么省电？很多人从网上也看，然后这个说怎么使用可以更加的省电省的很多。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你，冬天用空调没有省电的。我们来看一下空调的功率。我们看一下这台空调是个72的，这是大3匹的空调，它制热状态下的耗电量，标准工况制热是2950瓦，它的覆盖范围是260瓦到3900瓦。这是制热，是指的空调的不包含电辅热的这个功率，也就是说1个小时得2度多电。我们看它还要加上电辅助加热，这个是2400瓦，也就是说冬天如果你开电辅热的话，这个3匹的空调1个小时就得耗5度电。当然，然后你在遥控器上把这个电辅热关掉，会省一部分电，会省2度电，但是效果会差一点。我们遥控器上一般会有一个电辅热的按键，如果关掉电辅热的话，空调会省电一点啊。那么我们具体怎么使用，就是说相对来说效果还好一点，还省电一点呢？就是说，如果室外温度在0度以下的话，我们要开着电辅热，要不然效果不好。如果在0度以上，我们把电辅热关掉。还有就是，如果是挂机，我们把这个风的方向尽量往下吹，因为热气是往上边走的，所以说你往下吹，房间的效果会好一点。还有一点就是呢，我们这个温度调的不要太高，调24度左右就可以了。